34岁被雅马哈当垃圾扔掉，中国老板一句话让他2个月狂拿5冠，杀穿赛场。在职业赛车这个最讲资本与年龄的残酷世界里，34岁早已被贴上过气标签。可瓦伦丁·德比斯偏偏在被豪门彻底抛弃后，遇上了懂他、信他、尊重他的中国老板张雪，上演了一场震撼整个 WSBK 赛场的史诗级逆袭。2024赛季，德比斯刚为雅马哈拿下7次领奖台，以年度第4名的成绩创下个人生涯巅峰。可一纸解约通知瞬间击碎所有荣光，理由简单又冰冷，年龄偏大，没有培养价值，性价比不足。他放下所有尊严，主动提出零薪续约，自掏差旅费与训练费，只求一个留在赛道的席位，却被雅马哈无情拒绝。那时的他全年收入仅9000欧元，连法国普通超市收银员都比不上，背负着沉重房贷、银行催款，短信日夜不停，训练只能用其他车手淘汰的旧胎，整个冬天的轮胎花费不过10欧元。比赛时最怕摔车，维修费全要自己承担。他无奈坦言，不是我在骑车，是我在付钱骑车。他的妻子娜塔莉为了现场看他比赛，要打多份工攒钱，自费辗转6个国家，却连一张最基础的围场通行证都得不到。在雅马哈眼中，德比斯只是一个会骑车的零件，他的家人更是无人在意。就在德比斯彻底绝望，联系好摩托车修理店，准备退役当技师，甚至把赛车挂到2手网站准备出售的前一刻，来自中国张雪机车的电话彻底改写了他的人生。张雪没有画大饼，没有苛刻要求，给出了欧洲豪门都难以企及的诚意。14万欧元年薪是他此前收入的16倍，65%的高额奖金分成，赛后2小时内全额到账，无任何隐形扣款，彻底告别行业内分期发放、随意克扣的潜规则。更让德比斯破防的是张雪轻描淡写的一句承诺，把娜塔莉也带上，我给她安排工作，工资照发，差旅全包。娜塔莉正式成为张雪机车埃文兄弟工厂对车的核心成员，有工牌，有社保，有实权，负责德比斯的后勤保障与车辆辅助调校，不再是探亲家属，而是团队不可或缺的一员。他每天和工作人员同步到岗，精准记录胎压，调试轮胎，检查车况，成为德比斯最安心的后盾。车队里没人叫他车手妻子，只喊他娜塔莉。这份实打实的尊重，比高薪更能打动人心。张雪还赋予德比斯完全的技术自主权，车手提出的脚踏微调2厘米、刹车偏软等细节问题，当天就能落实整改。工程师团队第一时间响应，中国工厂的全新零件空运欧洲赛场，仅需1周彻底打破传统大厂层层审批、效率低下的桎梏。卸下经济与精神双重包袱的德比斯，在赛道上彻底释放所有能量。2026年葡萄牙站包揽2回合冠军，创下中国摩托车制造商在 WSBK 赛事的历史性突破。匈牙利站从第6位发车，最后一圈完成惊天逆转。捷克站再度斩获双冠，短短2个月狂揽5个分站冠军，成为年度冠军最大热门。他用实力狠狠回应了所有质疑，